同学们，下面由我来讲解这幅南宋陈文的《卧龙图章》。大家都知道，龙是四灵之首，我们中国人总是自称龙的传人，所以中国自古就有善画龙的画家。画龙点睛便是南朝梁时期张僧繇画龙的故事。到了宋朝，出现了更多善画龙的画家，而陈荣又是其中的佼佼者。陈荣字公楚，号索峰，卧龙图轴纵205.3，横131厘米，画了一条腾云驾雾的巨龙，昂首瞠目，张牙舞爪，极其威武雄奇。传说陈荣画龙就像张旭起草书一样，必须先喝酒喝到大醉，然后放下头巾蘸墨，再去上信手涂抹作画。当然，更多研究者认为，陈荣以头巾蘸墨涂抹其实是晚需要，因为卧龙图轴如此巨大，用南宋时现成的毛笔实在无法表达，所以他用头巾蘸墨作画并不是一时兴起，而是有意为之，选出龙符合汉解华松孔雀师收成功奇元气游太空的非常气概。陈荣的画龙最后是